立秋之后，秋老虎的威力仍不容小觑。早晚寒凉，中午炎热，天气干燥闷热，让人倍感不适。五恒系统给你带来全新舒适体验。温湿分控，四季如春。五恒系统采用先进的温湿分控技术，能有效减少室内的温差和温度波动，为你打造一个四季如春、温润宜人的居住空间。柔和制冷，无风感。五恒系统采用辐射制冷技术，以水为媒介，温柔包裹着每一寸空间，实现无风感制冷，有效避免直吹引起的感冒和头疼。富氧新风空气净化，立秋之际，空气质量亦需关注。五恒系统内置高效新风净化系统，24小时不间断循环置换，将室外清新空气引入室内，同时有效过滤 PM2.5、细菌等有害物质，让家成为真正的森林氧吧。每一次呼吸都是对健康的呵护。五恒系统是您追求高品质生活的理想伴侣，选择五恒，开启您的四季宜居新篇章。